我们先来看今天的第一幅照片。我们看到的照片上的这个人叫贺赞旺，他一直在寻找他的母亲，他的母亲是一个聋哑人。让我们掌声有请今晚的第一位寻亲者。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来找妈妈的，我是来自湖南常德。你妈妈叫什么名字？我妈妈叫郭珍香。郭珍香。对。是什么时候走失的？1991年10月18号。1991年。你还记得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吗？我那时候自己不听话，跟继父吵架了。我的妈妈看着自己的儿子每次回来都要带米带学费去的，那天他跟着自己的儿子没有吃饭没有带米走了。在我走了几个小时以后，他从来没有离过我们村的。当天晚上就出去找我了。也就是说，那天你跟继父之间发生争执之后，是你离家出走了是吗？对，我要去我的叔叔那边去借钱。对对对。然后呢，妈妈去找你了。他虽然是不会说话，他每次都是依依不舍地送我去，跟着我去读书的。嗯。但那天又吵了架，我又没吃饭，又没有拿学费。嗯。就当天晚上就走了，就找我了。你去找他了吗？那我们那是个农场，就跟着我们农场旁边的这些周边的这些镇啊乡啊这样去找的。那时候写了个寻人启事。那时候我妈妈说就是39岁到40岁嘛，我就是把我妈妈的特征全部写得清楚。因为我妈妈是左撇子，她又是聋哑人，像这种人本身出来的人就很少，很多是很快就会找到的。没有了妈妈，你后来的生活跟以前有些不同吗？没有妈妈，整个生活彻底的改变了。是不是因为你觉得妈妈走失了是你造成的？是我造成的嘛？我要是当时走的时候跟妈妈交代一下，或者是我就是说，是自己在，就哪怕再忍气吞声，都要等到自己有能力了，再想办法看是怎么过生活。嗯，那你后来完成学业了吗？没有，我就从我妈妈出走的那一天起，就从来没有读过书了。从我妈妈出去那一天，我们就开始找的。你大概去过多少地方呢？我们湖南的县市的话，可能就只有在靠近广西那边有几个县市没有去过。一般来说都去过了，湖北找了可能有1/3左右。嗯，你是还是自己走着去吗？以前走着去的，后面就是2008年的就坐火车。嗯，就坐带着我的儿子，我那时候儿子3岁多。就你后来成家了，有了孩子。我这个亏欠，对我的亏欠越来越深的。我说当时我要不结婚，我就是天天这样去要饭找我的妈妈，我没有这么亏欠，我心里也过得进去一点点。你也不要太自责了，嗯，不要太难过了。嗯，后来你说你带着儿子一块去找他。因为我们两公婆的话，去广东打工的话，工资也只有那么高，两个都是上班的，还不够那个，不够年纪上幼儿园，才3岁多4岁不到。我要出来的话，我就带着儿子到湖南来找。嗯。当时差不多有两个月时间，就白天就找完了，一般都是买的晚上的火车。嗯。差不多有2个月时间在火车上面，因为我差不多那时候人整个差不多是没有睡觉，因为白天要找，又怕再把自己的儿子丢了。所以说晚上睡觉都是在那种硬座的，都是抱着睡的，把它放在里面，那个包放在外面。你自己当了父亲之后，你是不是会对妈妈的那种想念会更强烈一些？是啊，养儿才知父母恩，从我的女儿出生，对妈妈的思念强烈，对我的儿子出生更加强烈，从我的子女出生，我整个人差不多已经崩溃了，就是想妈妈想的。跟我老婆说的，你再要这样下去，你可能要成神经了。我看了我儿子的《三字经》上面的
子欲养而亲已不在，这种滋味只有我能够体会得到。因为对我最亲的三个人，两个已经离我而去，妈妈还不知道在哪里。那你成了家之后，你的爱人对你支持吗？我的爱人从头到尾从来没有说过半个怨词。2008年，我带了8万块钱，我们全家打工这么多年的积蓄，去我们省最大的电视台帮我做5分钟的巡经节目。但是我去的时候，刚好这个栏目已经停播了，就遇到一个好心人，他就打电话了，就湖南都市一时间的就帮我播了，那时候好像是叫做《约法三章》，帮我播了1分钟，那就在我们湖南省各地有40多条跟我妈妈有关的消息过来。每一条信息在没确认之前，我每天都是充满期待的，每天都是充满期待，并且每一个好心人说打过来跟我说，都是说的好像是100%是我妈妈一样。所以可以说你是不断的在希望和失望当中，在来回的徘徊。对。你这个20多年这样的寻亲，可能也花了你不少积攒的钱吧。钱这个东西，我们也不想什么大富大贵，我只要我妈妈平安回来，我再花多少钱都没所谓。我把我这一辈子的钱全部给他，我自己找到我的妈妈，我还可以给他打2年工，签约打2年工都可以。不过我觉得也应该要谢谢你的爱人，他能够那么体谅你，并且那么支持你。我听说今天你的爱人也来了。你好，欢迎你。来，你向大家介绍一下你自己吧。我叫夏赛荣，来自湖南常德。你在跟他结婚之前知道他家里的这个事儿吗？知道，他外婆是和我一个村的，他那些事我都知道。那你会怎么样来看待丈夫这些年的一直在坚持的这个寻找的这样的一个举动呢？反正每个人都有父母，每个人都希望自己的父母在身边，只要他能找到。所以你们现在夫妻俩最大的愿望就是能够找到我的妈妈。妈。贺赞旺为了这个愿望坚持了20多年，这一路我相信他有很多的艰辛，有很多的难处，也有很多的常人难以体会的心情。我们一起来看一段短片。已经找到22年妈妈的贺赞旺，再一次把寻亲的广告贴到了自己的车上。贺赞旺已记不清第几次与家人告别。今年38岁的他，为了寻找走失的母亲，整整22年没有睡过一个安生觉。今天，他再一次准备踏上寻找母亲的旅程。贺赞旺目前的家在广东东莞市，这一次他驱车奔往湖南、湖北等地。对于贺赞旺来说，这次寻找之旅已经记不得是第几次了，但是每一次寻找都是一次希望，每一张贴出的寻人启事都有可能带来妈妈的消息。茫茫人海，到哪里去找妈妈呢？贺赞旺先后见过的聋哑妈妈有200位之多，遗憾的是没有一个是自己的亲生母亲。但是这其中的许多聋哑妈妈都成了他的亲人。我找了这么多妈妈中间呢，就只有他知道自己的名字叫王韵楠。每当见到这些聋哑妈妈的时候，他都要给他们挑水做饭，为他们烧好了热水洗脸洗脚。我大家一起帮你去找你的那些找你两个儿子啊，把他回来接你。
开着这个车过来接你，回你的老家。一直没有找到妈妈的贺赞旺，在这些聋哑妈妈的身上寄托了自己深深的感情。一次次的希望，一次次的见面，换来的却是一次次的失望。贺赞旺依然在坚持，但是每当在寻找的旅途上自己一人独处时，贺赞旺对母亲的那种悠悠之情，那种深深的懊悔，就会突然袭上心头。你现在家里有妈妈的照片，或者摆放些什么特殊的物品来怀念她吗？我总共我妈妈的所有的遗留的东西就只有一件床单。她也没有任何相片。我都说我妈妈人苦的那种份上的人都是很少很少的。嗯，我们看到你在寻找的这个路上遇到了不少同样是聋哑妈妈那些人，你为他们做一些事情，是不是因为你看到他们会想到自己的母亲？他们也是聋哑妈妈，他们也是在外面流浪，我的妈妈真的也是在外面流浪，我帮了他们的时候也有好多人在帮助我的妈妈。我是这样说的，我在说是天在看，我对得住自己的良心。你希望你这样的一些善举能够让你的妈妈在遇到困难的时候也遇到善良的人。对。嗯，所以今天在贺赞旺的请求下，他在他的寻亲路途当中遇到过的两位聋哑妈妈，我们也把他们请到了现场来，我们掌声欢迎他们。你们好，你们好，你好，你好，欢迎你们。那他们现在也都是无家可归吗？像我见的这些流浪的妈妈呢，聋哑妈妈呢，有大概有三四种类型。嗯，她是属于一种跟当地人已经结合。哦。这个妈妈就是现在还在流浪。现在还在流浪，那靠什么生活呢？她是靠帮别人做一点事，靠大家邻居互相接济她一点，因为反正这种人大家都觉得可怜，大家都想帮他们回家，但是由于他们生活在50、60年代，没有接触过一点点聋哑的熟女也好，写字也好，得到不出来自己是哪里的人。那你现在跟他们是经常保持联系还是？我大概我有时候路过，有时候有那个好的热心人帮助的，能够帮他们找家的，我们就会带过去给他找到自己的亲人。这个我现在自己也办了一个就是专门帮助他们的网站。哦，我们中央电视台的这个等着我这个节目就是希望可以帮助大家找到自己的亲人。他们有什么想说的吗？今天想说的他现在心情很激动。嗯，我看出来了，我觉得这位妈妈好像一直还没有完全适应我们现在这个环境。你能懂他们在说什么吗？我可以懂到1-20%。哦，你也只能懂1-20%。我是我的妈妈，我可以懂到70-80%。哦，要是他的儿子也可以懂到7%，因为他的全就是肢体语言，不是说没有，也不是聋哑语言，什么都不是。不是手语，因为他们没有学过手语，所以他没有办法来很好的表达自己。40-50个妈妈里面，就只有这个妈妈，她会写自己的名字。哦，她的名字叫王韵兰。哦，那我想今天其实贺赞旺把他们二位请来也有他自己的用意啊，就是希望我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在收看的时候，如果认识王韵兰或者认识这位聋哑大姐的话，也能够提供与他们有关的家人的信息。我想他们是残疾人，他们同时也是女性，他们也是母亲，他们也应该有被尊重被关怀的权利。我们也希望你们都能够生活得更好，祝福你们。贺赞旺真的是一片苦心啊！我还是一句话，我的妈妈像他们一样，肯定在外面得到别人的帮助。嗯，我帮着他们，别人也在帮我的妈妈。嗯，现在你就可以对着我们的镜头，把她想象成是自己的母亲，说出你自己的心里话。妈妈，
我今生我一定要找到你，我会用尽一切办法来找你，妈妈，我可怜的妈妈，我苦命的妈妈，如果还有来世，我便做你的妈妈，我一定好好的呵护你，来报答你今世对我的养幼之恩。我也不知道贺在望的母亲知不知道，这二十年来儿子一直在苦苦地寻找他，应该能够感应到吧，因为我们常说母子连心啊。但是有一点一定是能够确认的，就是无论贺在望的母亲在哪里，我相信在他的内心也一定铭刻着儿子的模样，一辈子都忘不了，因为这是永远都隔阂不断的血浓于水的母子情深。所以在这里也真的希望贺在望的母亲能够平安，希望母子早日团圆。我们也请贺在望在舞台的这一侧写下你的心愿，把它挂在祈愿树上，希望你的愿望达成。